哎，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是多伦多的地产经纪 Ronda，今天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我想跟大家谈一下就是购买楼花公寓的10个步骤就是大概分成10个阶段。很多朋友第一次买不知道就是大概是个什么过程。今天呢，我就来跟大家讲一下。在买楼花呢，基本上投资也好，自住也好。开始肯定就是找到一些楼花的信息，不管是从网上还是报纸上或者媒体，发现了这个楼花我感兴趣呢，我就可以这是第一步找信息，这个信息的真实程度呢，我在前一期里也讲过，有的时候广告上说这个楼花只有30万起，等到最后第一次发盘，最便宜的也要到40多万，所以很多人准备的这个首付就不一定够。所以这个我们看信息的时候呢，一定要根据这个周边地区的这个 PSF，就是 per square footage 的价钱，然后一般来说最小的单位一室的400到500，你现在房子盖得越来越小，就是小的单元400到500 square feet，所以你就乘上这个 PSF 在这个地区的，但是 PSF 怎么得来呢？你可能要或者你自己做些研究，所以最专业一点呢。就是应该找一个比较有经验的地产经纪，专门做楼花的地产经纪，能够帮到你把这个 PSF 定下来。所以你在这个地段的基本上根据这个房子的这个层就是是不是 luxury 的，还是楼高是 high rise 还是那个 low rise，各方面考虑一下，然后来定一个 PSF，然后乘上这个单位的价钱，我们就可以初步估算出大概这个房子开盘的时候价钱是多少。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有一个预知。所以很多朋友一开始看见广告去买，拿着钱去买，发现哦那不够，所以的话就只能另行选择这个就不是特别的特别的好，就是没有就是浪费了很多时间这一点第一点，强调的就是我们要找信息，找到楼花的信息，还要确认。这个楼花我能不能负担得起？我有多少的down payment 的 deposit？第二条呢，我们就是要谈到，就是刚才也提到的，联系有经验的专门做楼花的经纪。第二步就是我们要填表，到经纪那里就是地产经纪会帮助你呢递交一个 worksheets。这个 worksheets 呢，就是是 builder 开发商需要的，在首次发盘VIP 和白金代理发盘之前呢。这个 builder 他会把开发商会把这 worksheets 呢，交给这些brokerage，交给这些地产经纪公司，叫他们去分派。所以在那里呢，你可以填 worksheets，联系到你的 brokerage，你的地产经纪还有公司以后，填了这个 worksheets 呢，就是你相当于填一个意愿，你要买什么样的单位，多少钱的楼层是怎么样的，你把它大概的意愿写一下。这样如果有我呢就是比较专注这方面，就是 pre-construction 的。如果朋友有问题，我可以根据你的情况给你挑选就是填这 worksheet 时候还是比较有讲究的，就是到底要填大概是什么样的楼层比较有机会拿到盘，还要根据你自己的需求。所以这个填 worksheet 呢，不光光是把名字、姓名填上去，电话号码填上去，还要有一些。其他的 trick 在里面这个我如果有客人感兴趣，可以跟我联系我跟你介绍一下，这是第二条。第三条呢，我们就如果你填了 worksheets，然后这个代理呢，经纪呢，他就把你的 worksheets 呢就交到了开发商那里，然后开发商那里等到发盘的那一天，就是内部首轮的白金代理发盘的，在这个 period，在这个期间呢。你可能第一时间会被通知到，你的经纪会通知你你的那个 allocation，你的这个单位已经拿到了，就根据你填的这 worksheet 的要求帮你拿到了。当然两种可能，一种是拿到了，一种是没有拿到。如果我们谈的是拿到了，你的 allocation 单位基本符合你的要求，可能不完全符合。你说哎呀，我要的是稍微低一点的，怎么给了我一个顶楼的？这样价位就上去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allocation 完了以后，这第三步。第四步呢，就是拿到 location 以后，你有两种选择你可以选择你跟你经纪或者开发商说，我这个盘我不要了，我即使填了 worksheets，我填了意愿，我登记了 VIP 的这个，我是客户，是 VIP 客户，但是我现在改变主意了，我就不想要了，因为价位各方面不合适。这时候你可以 walk away。我们现在谈到就如果你准备签单，比如说这个单元你也很满意你就准备签合同了，这是第四部分。
我们讲到要准备签单，然后第五呢，就刚才谈到有可以走，你可以 walk away。当然 walk away 你可以找经纪帮你找别的，有几种选择，你可以找同样的经纪，或者你可以换一个啊、做 resale。那买 resale 的就是二手房，二手的那个公寓，或者呢，你还是请这位白金的经纪帮你啊，开发商的白金经纪帮你啊，在不同的楼层，或者在开发商，或者在当今市场上还有的 available for 卖的这个其他的一些楼花，你看有没有感兴趣的，这也可以做一个选择。这是我们谈到了第五点啊，就是准备签单，或者是walk away 这两种选择。然后第六点呢，如果我们签单了呢，需要做哪些准备啊、如果你签单的话，当时呢就是开发商会定一个具体的时间，比如说这个楼盘是10月1号开盘，10月1号您拿到你的单位，你也很满意，这 allocation unit 你决定购买，然后一般是在拿盘的第一个周末，就是周六或者周日，就是 signing day， 就是签单的时间。在签单日呢，当天你必须带着你的支票啊、基本上就是第一张是 money order， money order 就是银行的 guarantee 的这个，相当于是现金了。这个钱一般来说是2000到5000之间，然后还要准备4张到5张的 postage check， 就是这个时间呢，这个上面的金额呢，是根据这个 deposit structure 来定的，基本上是5%、5%、4%、5%、20%，大部分的这个楼花都是这样的，要交这个这么多的钱。有一些楼花在 incentive promotion 的时候给你 incentive， 它就是要求只有15%在第一年，或者最后的5%呢，它放在这个 occupancy， 就是你搬进去住，不管是出租还是自住的那天开始，再交这个5%，就拿钥匙那天。这个是第六点。如果签单的话呢，我们就 signing day 啊，就星期六你拿到这个 allocation unit， 你跟你的经纪，然后到这个售楼处或到这个开发商的这个办公室去签这个购买合同啊。签完购买合同以后呢，你还有10天的冷静期，这就是我在有一期里讲到的这个10天冷静期，在我的另外有一期节目里谈到这个话题，大家可以搜一下我这个10天冷静期的这个视频可以看一下。然后10天冷静期过后呢，如果你就不退啊，10天冷静期就是说你可以在10天内退，如果你不退了，10天冷静期过了以后呢，我们就下面就第七条，就是这合同已经生效了。生效以后呢，第七条就是的第七个步骤，就是 builder 和开发商有可能会打电话或者 email 或者通知你的经纪，或者你的经纪会通知到你，就是因为你索要一些银行的一些证明，因为你在购买楼花的时候，有些开发商是要求你提供这个银行 pre-approval， 就是说你要证明你到了 closing 的房子盖好的那一天，你有足够的现金啊，足够的经济实力去close 这个房子，就是买这个，就是能够拿到 mortgage， 能买下来这个房子。所以在这个签完合同10天之后呢，到这个你搬进去入住之前这段时间，builder 都有可能随时的联系到你，问你要你提供一些银行证明、收入证明或者一些额外的一些存款证明，他也就是说要保证你能够 closing 啊，就是在2年或者3年，甚至于更长4年或者5年之内，就房子盖好之后你能够 closing 啊。这是第七条。第八点呢，就是我们到了 occupancy day 了。第八点呢，就是比如说2年3年以后这房子盖好了，你可以搬进去。这个日期呢，在那日当天呢，你是可以拿钥匙。你要准备的就是跟律师啊，要办一个文件，律师跟 builder 啊，你要律师去办一个文件，就是交接房子的一个文件。这时候你还没有 title， 你还不是真正的拥有这个单位，你只是住在里面，因为这个房子有可能还没有完全盖好啊。就是这个 condo corporate， 这个 condo 的这个开发商呢，他还没有开始就是把这个房子产权转到你的名头户下。所以在这个阶段呢叫 occupancy 呢，你可以做的事情就是你可以搬进去住，开始可以住，所有的东西都 ready， 包括电器。在加拿大呢，买新房子里面是所有装修好，不像在中国进去以后是毛坯房，要粉刷装电器啊什么，在这里全部是装修好，包括，所以价格呢是包括了所有的电器的价位和包括了所有的这个税，所以这个报价呢
我还在提一下这个报价呢，就是说这个房子的价钱签合同的时候那个价格是含税价，而且是ready to move in 的，所以在这里很简单， occupancy day 拿了钥匙直接搬进去，或者你的租客直接搬进去啊。这里我们讲到了就是第八点啊，最后倒数第二点，就第九点呢，我们就是说在这个我要那个第九点就是到了 closing 了啊，closing 的时候呢，这里我还想第九点我还想提一下这个价格，就是很多朋友问我，哎，我这房子拿来不是为了出租，大部分是投资的，所以我在我的租客搬进去的时候，我不管是自住啊，我就是不需要再交额外的钱。如果我是出租的话，你应该有一个至少一年的一个租约跟你的租客。就在 occupation day 的时候，你的租客搬进去了，这个时候呢，拿钥匙的时候，你就必须在当年你就必须跟政府提交交一个 tax， 因为你这个房子一开始的用途不是自住，所以政府需要收取你一个 tax。这个 tax 是 based on 你的这个 unit， 你的这个单位的价钱，它乘上一个比例啊，大概是百分之啊，有一个十几的一个比例，估计就是20000多块钱左右吧，基本上一个一室的啊，一两万左右一室的，小一点的就一两万左右，一室到两室之间最多就是两万左右，两万二。所以这时候你把这个钱得先交给这个政府，交完以后呢，你拿了一年的租约合同，再申请政府退还。啊，这是一个出租的，就是 occupation， 就是租客搬进去，你就这样采取这样的措施。如果你是自住，那就不谈，那就不需要补交这个20000多块钱的 tax， 你就直接搬进去住就可以了。啊，我们就谈到这个就交 tax， 我把它另外设成一点，就是第九点。那么最后一点呢，就是 closing day 的当天， closing day 当天呢是很关键的，就是在那天开始，这个单元是完全是属于您拥有的一个property， 一个地产。所以当天可能是要准备律师就正式的律师文件和 mortgage 的这文件，所有就是要在当天完全要生效，这就是过户，相当于你的这个title 啊就直接过户到你的这个名下了好了，今天我就基本上介绍到这里，大概就是10条这里有很多每一条中间呢，在执行的过程中都会遇到很多问题，特别是你第一次买家，第一次购买这个 condo 的你这个请示后呢，有很多问题我到底这个 worksheet 怎么填呢？我这个tax 到底要交多少？我以后交完以后能退多少这个还有就是，比如说我给租客住了以后，这个租客我拿不到一年的这个租约，我只有短租，可不可以退税？所以这些等等等等的问题呢，我都可以在以后的视频中慢慢给大家解答。如果大家有什么需要，可以直接跟我联系，点击下方这个 YouTube 下方的 comments 可以给我留言，或者那个在下面订阅，在下方订阅我的 subscribe 我的频道。我的这个联系方式呢都应该在这个频道里面，应该在这个 information 里面。 OK， 今天的视频都到这里，今天我们讲了10个步骤购买楼花，首次购买楼花的10个步骤希望能给大家提供到一些帮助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